好来看，台北中正区有一台轿车启动几那台车，也警方表示讲，赛车掠事的是一个78岁无驾照的驾驶。台北市交通局是谴责讲，这款无驾照佮赛车的行为，也针对高龄驾驶的交通意外，有民间团体认为讲，这回毋是重点，重点是社会无提供好在无适合赛车、无适合骑车的人，有利便佮负担会起的交通工具。 行车记录器翕到，弄红灯的轿车一路直浪，弄到小客车甲公车，也佮扫到汽车甲行人，造成8人受伤。惹事的姓区驾驶家属表示，伊有国际驾照，警方调查78岁姓区驾驶无台湾驾照，确认是无照驾驶。 因为很难罚，可是如果看到远远有一台车比较快，就会稍微先不要过去吧，因为上次也有遇到过。我常常这边走，这里很 OK， 很安全，没有问题。 实际登去案发现场，人车来来去去，未少过路人拢表示，当地号志甲道路设计无问题，无守交通规则，出代志实在互人烦恼。北市交通局向中央发声，爱告守法，但凡无照驾驶行为，因为无照就代表无正确观念甲技术，无资格领到上路，目前无照驾驶罚款，相关代表2万4，显然无法度引起黑件效果。法则上，我们的主张说，不是只有一个罚款，而且它的额度。 也不是那么的低，刑法上它有点列出是蓄意杀人，因为他并不是一个合格的驾驶者。对于最近连续发生高龄者赛车事故，乡人团体指出，乡人地价未是单一群体造成，是系统性问题。面临少子化甲高龄考验的台湾，要有更加安全、会当负担的交通工具，互民众来选择。问题并不在于高龄驾驶，而是 这个社会并没有提供不想开车、不能开车、不需要开车的人，其他更安全、更便利、可负担的运输模式。行人令死亡推动天平有价伫25行上街路游行进前，呼吁驾照管理要包括回分分级换照3大面向。因为交通部20公布的高龄换照制度真不足，另外也要求中央要重视交通工程改善，好事故发生的时伤亡更加少加。公司新闻采访报道。